跟我们那个大城市风格的感觉不太一样。啊？你这个风干呢，跟我们那个大的热风啊，出来的感觉是干片还是不太一样。你带着，你带着和你那个比较比较。对呀、啊，这个是啊。你看看能不能，是不是因为我这个低温干燥出来，它是它所以发亮。你那温度高的话，是容易发暗，是吧？对。这是50多度。是啊。这是50多度烘的。第一个香过。看到。离远了能看到。有点看不清楚。离远了还可以，离近了，这还没过来。过来了。哦，现在过来了。再冲不冲起来了吗？你就得少开一下。对，这边上不行。这一波没有上一波好。但我是把这个速度开的快了。你是不是打开了吗？打开了。打开吧，但是我关了早的。嗯。你这边这个效果好吗？你看这边效果有点大，你看这边开的和刚才那个速度不怎么在匹配，就差一点点。对。啊。对。刚才上面的全开。对。嗯，也行了。好，行。就差个两三秒、三四秒的样子啊！对，哎，看不清吗？没有，没看过。你这是感应的全自动啊？没按呢，没点上应该是。嗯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哦，好漂亮啊，这个葱。嗯。我去。这。早关了几秒，两秒钟。哎，对，就两三秒的、三四秒的样子。嗯。你看这个边刚刚好。那股做得好，对。再凉一会儿应该更熟了。不行，它这边硬的就差那么一点。